日前，勒布朗·詹姆斯在自己的家乡俄亥俄州埃克伦出资修建的 I Promise School 正式揭幕。詹姆斯在现场发表了12分钟的演讲，现场也是人山人海。詹姆斯还宣布了多项免费的举措，他预计将会为此付出大量的薪水。不过，詹姆斯的善举也引发了人们的热议，不少名人纷纷对詹姆斯的做法点赞，包括湖人队总裁珍妮巴斯、勇士队球星史蒂芬库里、火箭球星克里斯保罗、骑士队球星凯文格福在内的众多体育界人士都公开在社交媒体上向詹姆斯表达了敬意，就连现美国总统奥巴马以及他的夫人都对詹姆斯的做法大加赞赏。奥巴马的妻子米歇尔·奥巴马在推特上写道，我跟贝拉克·奥巴马都为詹姆斯和他的学校感到骄傲，有你这样的榜样是阿克伦乃至整个美国的孩子的幸事，继续好好运用自己的平台帮助青少年实现他们的梦想吧。詹姆斯显然非常高兴，他随后也回复了米歇尔·奥巴马，他写道，向你们二人致敬，感谢你们。奥巴马是美国历史上第一位黑人总统，而且是一名狂热的篮球爱好者。詹姆斯与奥巴马夫妇私交甚笃，但他与现任美国总统特朗普之间的关系却非常糟糕。2016年的美国大选期间，詹姆斯就曾公开支持特朗普的竞争对手希拉里。特朗普近日就与詹姆斯发生了互怼事件，事情的导火索来自于詹姆斯在7月31日接受的一次采访。詹姆斯在接受 CNN 主持人唐莱蒙的采访时说道，过去几个月我注意到他特朗普有点想通过体育来分裂我们种族的意思，这我不能接受，体育从来不会分裂人民，他恰恰是团结人民的纽带。詹姆斯的言论也发了特朗普强烈的不满情绪。特朗普随后在推特上发表了一段文字，勒布朗詹姆斯刚刚接受了电视史上最愚蠢的人唐莱蒙的采访，他让勒布朗看起来显得很聪明，做到这点并不容易。特朗普在上述那段讽刺詹姆斯的话后面加上了我喜欢麦克这句话，麦克指的就是篮球之神迈克尔乔丹，但乔丹对于特朗普的说法并不买账。实际上乔丹早在去年9月就曾对特朗普怒斥 NFL 球员的做法表示反对，如今他依然没有选择站在特朗普这一边。据 NBC 记者 Jeff Bennett 报道，迈克尔乔丹已经通过一名发言人向 NBC 新闻表态，我支持勒布朗，他正在为他的社区做着不可思议的工作。除了乔丹之外，詹姆斯近年来的老对手史蒂芬库里、NBA 总裁亚当小华等人都在第一时间发文力挺詹姆斯，甚至连当年大选输给特朗普的希拉里·克林顿都在推特上发文支持詹姆斯。希拉里写道，詹姆斯是个爱家的人，一个难以置信的球员，乐于回馈养育他的社区，并且不怕说出自己的想法，他是一位世界级的运动员和杰出的人，在这个世界上我们需要更多像他一样的人。而且根据华盛顿邮报的报道，就连特朗普自己的妻子梅拉尼亚都似乎没有站在特朗普这一边。梅拉尼亚通过发言人表示，勒布朗詹姆斯看上去正在为了我们下一代做一些好事，正如他一直以来所说，第一夫人鼓励每个人对孩子们现如今面对的一些问题畅所欲言。另外梅拉尼亚还表示自己对访问詹姆斯所建的名为 I Promise School 的学校持开放态度。值得一提的是，特朗普的推文是他罕见的公开发文批评詹姆斯，此前他甚至还曾多次公开发文称赞詹姆斯。自从特朗普2016年当选美国总统之后，詹姆斯就曾多次公开质疑特朗普。勇士队去年夏天夺下了2016-17赛季的总冠军奖杯，他们在总决赛中击败了骑士队。按照惯例，勇士队应该会前往白宫面见总统。勇士队曾经在2014-15赛季夺冠之后前往白宫与奥巴马会面，但包括凯文·杜兰特在内的多位勇士球员都表示拒绝前往白宫。
在勇士队球员们表示不想去白宫之后，特朗普发表声明，撤销对勇士队前往白宫的邀请。詹姆斯对此在推特上直接怒怼特朗普，你个笨蛋，库里已经明确说过他不会去白宫啊，这所谓的邀请就是个无稽之谈，白宫之行确实是一件非常值得荣耀的事情。当然直到你上任为止，詹姆斯力挺库里的推特当时就获得了超过65万转发以及140万的点赞，创造了詹姆斯个人推特的记录。在今年2月，詹姆斯公开在接受采访时称特朗普的心里没有人民。在今年6月份的 NBA 总决赛期间，詹姆斯表示无论勇士队还是骑士队夺冠都不希望被邀请去白宫。作为对詹姆斯的回应，特朗普在今年6月发表声明，不会邀请 NBA 总冠军去白宫。詹姆斯说的，我所知道的是，无论谁赢得今年的 NBA 总冠军，没有人希望被邀请去白宫，无论是骑士队还是勇士队。在谈及詹姆斯的言论时，库里说道，我同意勒布朗说的话，我们去年就是这么做的，我们会继续这么做下去。最终勇士队还是没有前往白宫，詹姆斯与特朗普之间的言语交锋很可能还会继续下去，毕竟两个人是站在完全不同的对立面上。